清晨，老西关的巷子里，广州人以一碗云吞面开始今天的第一餐。广式云吞面，每家的出品也许各有千秋，但总有一股熟悉的味道萦绕在食客的嘴边。这个神秘的滋味儿，秘密就藏在汤底里。吴锦云的云吞面店就开在巷子里，楼下食客满座，楼上他在烤大地鱼干。大地鱼也叫比目鱼，吴锦云用炭炉慢火烘烤，2面烤至金黄，薄薄的鱼身逐渐逼出油脂，浓郁的咸香味飘溢出来，让人开始口舌生津。而家大地魚咧，多數都嚟自浙江啊、汕尾啦，同埋陽江北海啦。烤到佢出油，煲出嚟嘅湯係香好多，鮮甜好多。用炭炉烤的大地鱼更為濃香，因為烤制太慢，絕大部分雲吞麵店以用微波爐或煤氣爐代替。原來廣州人做雲吞麵用豬骨、大地魚、蝦子、火腿熬制湯底。他们把烤香的大地鱼当香料来提高骨汤的香味儿，这正是广式云吞面汤底的灵魂所在。除了汤底，大地鱼干还可以跟云吞亲密结合。先挑选肉厚的大地鱼，剥肉去骨。下锅炸至酥透，最后把酥脆的鱼肉碾压成粉状，再混进猪肉馅里。但係呢種方式咧已經好耐冇人用啦。嗰個雲吞係另一種香味嘅。做一碗你話傳統啲嘢咧，都要花佢時間同心機落去咯。如果说大地鱼给广式云吞面贡献了浓香与鲜甜，在它的产地变化更加多彩。汕尾马公港口，老船长林妈明起了个大早。因为妻子给他交代了一个采购任务。又靚啊！呢次中大啦。大地鱼在海床底栖生活，渔民们用海底拽网的方式捕捞，因此当地人也把大地鱼叫做地宝。年底是大地鱼肥美的季节，林妈明买了20斤大地鱼。给妻子晒鱼干。汕尾是大地鱼干的主要产地之一，当地人把它用作调味品，几乎每道菜都有一丝大地鱼干的鲜香味儿。林妈明的妻子罗代娣叫来了80多岁的姨丈，帮自己处理丈夫买回来的大地鱼。鱼越小越难杀，要划开薄薄的鱼身，刀工稍逊就很容易把鱼刺穿。你唔使拖嗰啲就化晒，哦咁樣就靚啦。精打细算的马工人会把小的大地鱼晒成鱼干，大的则用海盐腌制，3天之后便可食用。20多斤鱼全部处理完，在自家門前的海邊晾曬起來。以前我哋移民人冇屋企㗎，所以全部人喺船市就喺船曬咯。
大條啲咧就曬多2日，細條啲曬埋今日，聽日曬半日就可以收啦。伴随着海风与艳阳，大地鱼干没几天就晒好了。和广州的云吞面店一样，罗代蒂把大地鱼干在明火上烤到酥脆。一条条鱼儿化为金黄色粉末。罗代蒂怕孙子孙女们吃到骨头，又把鱼粉细细筛了几遍。鱼鲜味儿弥漫开来，这些大地鱼粉变成了汕尾人最喜欢的调味品。鱼丸是汕尾人过节或待客必备的食品。反复摔打至鱼肉起焦，调味的大地鱼粉上场了。这样的鱼丸吃起来咸中带鲜，又有微微的烘焙焦香，十分惹味儿。海盐腌制过的大地鱼，曾经是渔民在船上的下饭小菜。当地有一种独有的吃法，叫撩春，春就是鸡蛋。把腌制好的大地鱼放进砂锅里加热，融化后的大地鱼散发出浓郁的鲜味儿。这时把鸡蛋打进去混合，继续搅拌。在鸡蛋90%熟时，熄火上桌。砂锅的余温让鸡蛋刚刚熟。油炸后，大地鱼干挥发出更多油脂香味儿，再与芥蓝同炒，寡淡的芥蓝沾染了海的气息，爽口甜美。上菜了，上菜啦！罗代蒂喜欢热闹，如今丈夫很少出海，儿孙陪伴在身边。这一桌大地鱼宴，就是对那个漂泊时代的温情回忆。今天酒店有一场100席的大型婚宴，中餐总廚林浩斌一早便到後廚。嗰啲單咧嗱嗱聲執咗佢先。我爸爸媽媽嗰啲都係廚師嘅，大個咗啦，咁都係做咗餐飲呢個行業。啱啱係18歲都未夠，咁就入到去咧，就每一個崗位基本上我哋都係做過晒。林浩斌当上总厨已有10多年，这样的大型宴席经历过无数次。他最看重的却是一锅汤。今晚嗰100圍嗰啲飛緊水係嘛？啲燉湯嗰啲料。係啊，係啊。一定要飛透佢啊，撇乾淨嗰啲泡去，唔係先湯會好濁㗎。哦，好嘅。这200斤老母鸡，30斤瘦肉，20斤鸡脚等汤料，不仅将制作出今天这场婚宴名贵炖汤的汤胆，还是许多菜式的调味关键。一盘香气四溢的金华火腿，是林浩斌给今天的汤准备的点睛之笔。加翻啲烘個金華火腿，底度啲吊出嚟個湯係特別香。呢度湯嘅份量比例咧，同肉嘅比例大概1比1嘅。这种肉水比例为1比1的汤，在粤菜里被称为鼎汤。鼎汤讲究汤色清亮无杂质，即便放入如此丰富的原料，粤菜師傅們還是有辦法讓湯變清。咁啊，依家嗱，我哋見到咧，平時依家就有啲氣泡慢慢飆上嚟嗰啲咧，就叫做蝦眼水。水嘅溫度咧，大概係喺97、8度左右啦。
就煲3個鐘頭左右啦。起湯啦，睇睇啲湯先。3個小時後，頂湯出爐，肉味飄香。啲湯啱煲起咗啦，要攞翻個紗布袋嚟隔一隔嗰啲湯，湯色咧會清好多嘅。咁啊頭先撈過，仲見到少少微粒喺度嚟。用頂湯做湯膽，為名貴食材注入鮮美的味道，是粵菜的慣常做法。在味精沒有發明之前，菜肴的鮮味主要來自湯的提味。在各種調料大行其道的今天，廚師們依然保留着這門手藝，這是區別於外行人的制勝法寶。林浩斌深知宴席的核心競爭力依然是好味道，他最近研發的清湯系列菜式就需要火腿來點睛助力。林浩斌最常用的火腿來自浙江金華東陽的上江村，100多年的老字號依然保持着傳統的手工製作方法。冬至前後就是火腿製作最忙碌的時候。傳統的金華火腿最少經過2年的發酵才能出售，而用來製作清湯，林浩斌喜歡用5年以上的陳年火腿，味道更為濃郁。林浩斌今天試做的新菜都要吊清湯，先把雞肉和豬肉按1:1的比例剁成細膩的肉蓉。剁呢個肉蓉嗰陣時，一定要剁溶啲佢。咁因為剁得溶嘅話咧，佢就會係起膠。到時吊湯嗰陣時咧，就會將嗰啲湯嘅雜質會黐翻落去。其實我哋吊湯就係靠肉嘅蛋白質嚟吊翻清個湯去。小火慢烹1個小時，在這個過程中，肉蓉慢慢的結塊，用紗布過濾，最後得到清澈如開水卻鮮味濃郁的湯汁。準備妥當，終於可以試做新菜式了。第1道菜的主材僅僅是一塊小小的冬瓜，用材簡單，對刀工卻要求很高。係要切到差唔多係成絲咁滯，咁同埋切嗰陣時咧係唔可以切斷佢。用清湯扣淋20分鐘後取出，只見絲條自然散開，竟似一朵盛開的菊花。開水般的清湯滲進寡淡的食材，淡雅的外表下卻是香濃的滋味。第2道菜的食材豐富多彩，林浩斌把切成厚片魚球的黃角鱺魚和其他配料一起鋪好，再淋上混合了清湯和火腿汁的湯汁，放到110攝氏度的鹽板上。清湯的火腿香味撲鼻而來，視覺和嗅覺的雙重衝擊讓人充滿期待。清湯也可以用來燜煮調味兒，把蓮藕切成剪紙窗花一般，藕不斷，絲還連，捲上打成醬的蝦肉，煎至金黃，倒入調好味的火腿汁清湯，燜煮入味兒，蓮藕清爽可口，層次鮮明。夏秋之際，廣州的街頭巷尾榴蓮飄香。然而，在老廣的食單上，榴蓮不僅僅是水果那麼簡單，榴蓮和粵菜在後廚相遇相知，結局超乎想象。
榴莲这种水果呢，早在明清时期已经进入了我们老广的味觉了。从那个时候就已经开始慢慢的接受榴莲的这种味道。榴莲，爱其者赞其香，厌其者怨其臭。在吃的这件事儿上，无所不能的老广怎样才能把这种独特的味道入馔？本身我很喜欢吃榴莲，所以呢，我想让不吃榴莲的人也尝试一下吃榴莲。我们今天开一下会。陈振江撮合榴莲嫁给粤菜的第一人。从星级酒店的粤菜大厨到卡塔尔皇室御厨，粤菜是他安身立命的根本。4年前，一个破天荒的想法让他放弃了大厨身份，开始味觉的冒险。我第一道菜就是榴莲煮鱼的。我搜查过资料了，榴莲跟虾和蟹煮就不行，会产生毒素的。历经无数次的失败改良，榴莲鱼终于面世了。广州第一家榴莲主题餐厅也随之诞生。从开始筹备到开业花了半年时间，吃的我和我的厨师们，他先喝开水都感觉口是苦的。在食材的选择和菜式的创作上，陈振江可谓是尝遍了酸甜苦辣。为了保证出品的质量，陈振江更是1年多次穿梭于广州和马来西亚。马来西亚人呢，从来不吃爆口的榴莲的，因为呢，爆口榴莲容易被细菌侵入。猫山王的榴莲呢，都是从树上熟了以后呢，它自己会掉下来，好大間嘅。榴莲是马来西亚国宝级水果，被称为万果之王。进入9月，夏季榴莲的采摘也接近尾声，这已经是陈振江今年第3次出现在这里。嗨，龙哥，哎呀，我想了解一下今年的榴莲的收成怎么样？今年榴莲收成不是很好，今年雨季太多，它的挂那个花来特别跌，今年的果结都不是很多。哦，为什么现在是绑着的呢？以前不是用网的吗？现在没有用，以前就用网来，现在就用绳子来绑住这个榴莲，把榴莲掉下来不给野鸡吃。它现在有这样的杂质，我们就在绑住它。现在到10月到12月就很多果了。那我就准备再大批进到国内，做成我们的新的产品。在果园徘徊1天，陈振江找到了合适的榴莲。猪手、鸡扒、菠菜、辣椒、洋葱。陈振江回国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尝鲜。先把油放进去，加入洋葱下去，让它热一下锅，放猪蹄下去。因为洋葱和油令那个猪蹄会更加没有那种猪的那个气味。差不多的时候呢，就放那个番茄汁，然后还有那个酸梅汁。做的过程中慢慢加水，充分的让酱汁溶解，让猪蹄慢慢的吸收。看到它的酱汁到一定程度了，那就可以加榴莲了。放了榴莲以后呢，就让它加热大概2分钟就可以了。榴莲猪蹄被陈振江取名为榴莲骨胶原。猪蹄是粤菜的常用食材，陈振江把粤式焖猪蹄的做法进行改良，加入了新鲜榴莲肉。陈振江又尝试着把榴莲混搭粤式炒饭。我尝试了很多遍的了，最终选择的就是用菠菜汁和榴莲一起炒饭。最后下的情况下呢，它的榴莲就等于好像榴莲把米饭包裹一样。这个时间段下是最好的。試。正宗嘅貓山王榴蓮嚟煮嘅啦，呢個榴蓮雞扒、榴蓮披薩、烤青口。以前嗰隻榴蓮咧就得個甜嘅啫，呢隻榴蓮咧個香味幼滑，確定係呢隻榴蓮係適合我哋做呢隻雞扒咧，咁我哋就按照呢個標準嚟做。OK 啊，全部按晒呢個標準做。
作为一个榴莲控，从1个菜式的首创到28个菜式的成功推出，陈振江靠足迹打破空间距离，用厨艺贯穿万水千山，编织出老广餐桌新故事与新体验。